Hello，各位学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庄就卖的。我们今天继续看这个 Web3啊，我们再去看看其他的这个链啊。虽然以前简单给大家说过，但是我们继续看。我们上节课给大家说了下这个这些东西，以太坊这些东西是吧？那这样的链有很多啊。我们还是打开我们的区块链浏览器去看一看啊。我们今天给大家讲讲这里面的比特币，哎，大家知道了；以太坊知道了；币安，哎，也知道了；Solana，哎，波卡，哎，这是波场啊嘛？哎，这个波卡它和波场它都是有波是吧？但是它并不是一个东西。好，我们去看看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它是个什么呢？首先你要确定的是，我们现在给大家讲的所有的东西都是一条区块链，也就是说，呃，好，我们去看一下，也就是说我们都是基于我们区块链的这种一条一条链这样的一个东西是吧？只不过今天是叫什么 ETH，明天就换了其实他们都是我们给大家说的这个嘛，要不就是我们的 Layer 1，要不就是我们的 Layer 2，要不就是我们的主链、侧链、跨链桥，对吧？就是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其实它都是一条一条的区块链，只不过是比如说这是我们的 ETH，对吧？和它对等的这个叫做主链，ETH 是主链，你也可以把它叫 Layer 1，比如说 Solana，这也是我们的什么主链，你也可以把它叫成 Layer 1，因为它没有 Layer 2这种概念，因为它不需要。好，为什么需要 Layer 2呢？就是因为解决 Layer 1的问题。好，那ETH 出现的比较早嘛，所以它有各式万层，但 Solana 后面这种区块链它就没有这样的问题，它不需要所有的 Layer 2，对吧？好吧，那我们看到的所有的 Layer 2是吧，都是为了和它去打交道、做交互的，好吧？那还有什么呢？还有我们的什么所谓的侧链，还有跨链，其实这些东西都是一个东西，都一样，还是一条区块链，只不过是它是解决这两个链之间的一个交流的，好吧？或者说在和几个链这样的交流，它是干这事儿的。所以说，以后大家看到的所有的这个区块链的名称啊，无非就是我用区块链的那些我写了一个区块链，不论我是用 Rust 还是 Golang 写了一个区块链，不论我是什么用 Cosmos 啊 Substrate 还是自己写了一个区块链，我给它取个名字，看它这个我给它取个 ACE，对吧？我随便取个名字，这就是区块链名字了。这个它的作用是什么呢？我就写个文档给大家详细做个解释。我这里可能是做 Layer 2的，也可以做侧链、跨链桥，是吧？等等，这就是它这个区块链的这个发明的一个东西。好，那这个波场呢，它也是一个链，它是干什么的？它就是实现我们的这个跨链的，好吧？它就是实现我们的这个跨链。我们去看看它这个浏览器，你就可以看到，它是它是个 Layer 1是吧？它就是让我们很多个链条之间可以做一些交流的。比如说，但是这里是它的文档，它是用什么写的呢？它是用我们以前给大家讲的这个 Substrate 去写的，好吧但是 Substrate 还没有说到，后面会给大家讲讲这个 Substrate 啊，它是用这个 Substrate 去写的，所以说，呃呃，你知道就可以了。那这里的话，它就有一些什么，它的这个链你可以去看看，它这个画的图就比较详细，比如，这个链和比如说你看这个链和哪个链可以做交互呀什么之类的，你就可以去看，是吧？这就是它的链。那这里的链又有很多了，那这里的链都有很多，但是它不论怎么多，它都是基于这个什么？基于我们的这个 substrate。这是什么鬼？这个我们换一个吧，这可能是网络的问题啊，我的网络的问题。好，你看它也是基于我们这个 substrate 来搞的，好吧？基于这个 substrate 搞，也就是我们用 substrate 写一个区块链，把它注册到这个波卡里面，然后我们就可以做一些相互交互了，就是这么个东西啊。那这里的话，这可能是我的网络的问题啊，它里面还有什么？有什么 block 区块交易，就是我们以前给大家讲从零到一写那个区块链那些东西，它都是这么多。所以说我们知道以后大家见到这个Polkadot，也就是我们的波场，你就知道它是干什么了啊。Solana 说过是吧？这个也说过是吧？
这个说过还没有？这个先不说啊，我忘了没，我忘了啊这个。当然，像这些我们刚才看到这些什么，跨链，其实就是从这是我们的 ETH 到我们的什么 SOL，或者说到我们的什么 BTC，这个玩意它是为什么可以有这样的跨链，中间有个链可以跨呢？我们可以先不用理解，包括这个 Layer 2如何提交这个 Layer 1上面去这个过程，这是什么东西？虽然我们知道它有 Rollup 或者是 ZK，这个 ZK Rollup 或者 ZK EVM 什么之类的，有很多这种方式，包括这种 Plasma 这种子链的这种方式，它是怎么样通过，它是怎么样在一个区块链发送到另外一个主链上面去的？这些交流的过程我们先不用管，你要知道它可以就可以了，你只要知道它是可以这么操作，但是为什么呢？我们后面你没有去实实在在写过，你肯定是理解不了。但是你要知道它就是这样的，先把它先相信这么一个操作，好吧？至于说为什么我们或者说怎么操作，我们后面再给大家看。你要先信任它，好吧？好，我们去继续看啊，这是我们的汤也说过，苏毅也说过，那 APTOS 这是个什么呢？它也是个什么？我们这就不，把这个关了吧。好，这也是个区块链，对吧？所以我们现在说的基本上都是什么 Layer 1、Layer 2什么之类的，侧链、主链、侧链、跨链桥这种东西，我们说的就是这种东西，基本上因为它们本质上，不论它是 Layer 1、Layer 2，它本质上就是一个区块链。所以我们在给大家说的是一个一个的区块链链条，我们并不是说的里面的某一种代币，某一种 ERC20或者 TRC20或者什么之类的这种代币，而并不是说的这样。那这个东西的话，交易，你看，它也是这样的，谁和谁交易了多少钱，交易的这个大概什么，这个签名是什么的，对吧？这是我们的这个 APTOS，这和我们的苏毅它其实是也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好吧？所以他们都是一个套路的，一个套路。所以但是这个交易啊，这个块儿啊什么之类的，它都是一个东西，和我们见到的都是一样的，它没有任何的区别，好吧？当然这玩意也是支持什么？支持我们的智能合约的啊，也是支持我们的智能合约的，好吧？当然它也有很多的这个 mainnet 啊什么之类的，testnet 啊什么之类的。好，这里是它的这个验证节点是吧？全世界有多少个验证节点？这样子。还有一些什么乱七八糟的分析啊，这都不多说了。所以说，APTOS 和我们的苏伊其实是差不多，因为他们的历史原因啊，什么都是一个差不多的东西，好吧？所以说他们这个开发呀什么，你也可以用一种木物语言去开发，是吧？当然这个不是我们后面会给大家专注的讲几条，就是这个 ETH、Solana、Ton、苏伊这么几条。那我们学了个4条链，其他的链如果你以后想去搞的话，都一样，因为我们把 ETH 搞明白了，ETH 系列的所有的东西都是一样的。当然 Solana 呀、Ton，所以这是不太一样的。但是说不太一样的链你搞动几条，那剩下的不是也不太一样吗？我说的这个不一样是和这个 ETH 不一样，那也有很多，所以说它这个思路都是一样的，好吧？包括这个 EOS，我们去看看，它这个也是一个什么？我们的一个区块链平台，也是一个区块链平台。它也是该有 block 有 block， 该有 transaction 有 transaction， 该有什么有什么，对吧？都是有的。好，这是 my 啊，这是你看它这个我们随便点开一个取消。这是不是也是谁向谁转多少钱？那大概也是这个操作，是不是？只不过它里面用的开发语言不一样，用的虚拟机不一样，用的这不一样那不一样，但是它本质上也是一个区块链平台。对吧？也是个区块链。至于它，你说，我靠，我搞那么多区块链平台是干什么呢？这个就看你了。不是，就相当于你可以成立一个手机公司，我也可以成立一个手机公司，他也可以成立一个那手机公司成立这么多干嘛呢？就这手机公司，说实话，搞个统一的不挺好的吗？的确挺好的。但是你会发现现实生活中不可能，也就是这种区块链这种东西啊，你会发现有很多很多的公司都在做这样的东西，它就会发明很多很多的链，所以说你会感觉哇靠太多了。就为什么？因为人家要这就是人家相当于一个公司一样，我可以有很多个公司，我不仅能只有一个，是不是？虽然有些公司是比较大的，对吧？但是也有一些小公司呀，也没有问题，你可以这么理解。比如说还有这个Ripple，
这是也是个加密货币，对吧？也是个加密，它同样也有它的这个什么浏览器，你可以去看一下，这个是 XRP Scan， 对吧？XRP Scan，这就是我们常说的这个瑞波币是吧？它里面也是有什么这个验证节点呀，什么一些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是吧？也就是还有我们的这个交易的块儿呀，最新交易的一些东西啊，它也都是这个样子的。所以说，通通都是一样的。我们再去看一下，包括这个，这也是一个区块链，对吧？这也是个区块链。包括我们的这个，当然这个我们后面跟大家说啊，这个也是一个区块链，是吧？它通通的都是一样样的。包括我们后面这个，这些，Mantle 这也是一个区块链，但是它，这个可能也是基于这个以太坊去做的啊。尼尔说过了，这抽象链是吧？这个是搞我们的这个什么比特币的啊，这个也是一个 Layer 1，对吧？也是一个 Layer 1，你去看看啊，包括这个也是一个 Layer 1，但是它也是用 Rust 去写的，是吧？所以说你会发现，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区块链的这种技术，我们可以不同的语言写出不同的这个区块链来，然后我可以给它这个链叫不同的名字，对吧？里面可能虚拟机不一样，可能交易模型不一样，可能都一样，我也可以叫个另外一个名字呀。所以说你会发现这么多的链 APDOS， 比如这是什么 EOS， 这是我们的 XRP， 这是我们的什么？这 EOS， 这个是刚才那个啥，这是我们的这个 AVX， 对吧？是这个链 Avalanche。那这个东西的话也是一样的，是吧？验证啊，什么交易啊，连接钱包啊，登录啊，什么看交易谁交易给谁多少钱呀，它也是这样子的东西。它的这个 VM 也是用的 Ethereum， 对吧？包括这个 Mantle 里面的话，它也是会有这个什么区块链浏览器的，你可以看一看。这个其实就是我们的什么，也是一个Layer 2，它也是干什么的？做这个在以太坊上做这个 Layer 2的。所以说你看，这还是以太坊那一套，好吧？包括这个Parts， 对吧？它也是一样，看交易是多少，只不过里面是什么智能合约不一样。我们看看啊，只不过里面开发的语言不一样，交易的模型不一样还是，但是大体来说也是一样。你看这个也不，你看这都是这样，都是这样。也就是说，我们看了这么多的一个区块链了，这么多，我们给大家讲了这么多的区块链，现在是往广度的看，当然再会给大家讲一段时间，这个广度的看，因为还不止只有这些，所以说最起码你得知道，我看到了一个名词，什么 APTOS， 或者是 XRP， 或者 Ripple， 或者说是这个包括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什么Polkadot 的一个测试网络，你可以这么个理解就可以了。好，所以说你看这些东西是吧？它都是包括我们以前给大家讲的这个 Chainlink 这个预言机，它其实都是一个什么区块链网络，都是这样子的一个操作，只不过是取了一个不同的名称，只不过是用不同的语言开发不同的智能合约的虚拟机不一样，交易模型不一样，网络的连接可能什么都不太一样，或者是都一样，我就可以叫一个新的名称，所以就会诞生出不同各式各样的一个链条来，好吧？各式各样的链条，那你会看到很多的链都是在干什么？都是在为这个以太坊去服务的，也就是 Layer 1，不是，也就是我们的 Layer 2，还有一些链就是专门去搞什么的，和我们的比特币、以太坊一样，和我们的比特币一样，专门搞一个这个虚拟货币，它不有智能合约，有一些它也有智能合约，和这个以太坊一样，就是和他们就搞竞争的，是吧？所以说，就是这样的。那还有一些就是什么，做一些侧链，做一些这个跨链桥的，就是不同的链之间的资产怎么去做交流这样的一个东西也是有的，好吧？所以它说破天，一个新的链出来，它无非就是干这么多事儿，它没有什么新的功能了它没有什么新的功能。当然了，我们说的这个只是一些传统的，那比如说还有一些什么呢？当然后面给大家讲啊，还有一些就是这个像这个比如说搞物联网的、搞文件存储的、搞一些什么预言机的什么之类的比如说 AI 运算的、边缘计算的、GPU 的，那个区块链它也有，但是大体来说基本上都是搞这些的，好吧？所以我们今天这节课你先知道这些链都是干什么的，好吧？这个的话其实也是一个什么？也是和我们的这个什么，这个也说过是吧？也是我们的以太坊，一个 Layer 2。
所以说你最起码我讲过的这些链，你最起码呢有个印象，你记住它，以后比如发现个 Novus 啊，比如个 Mantle，比如说发现个什么，当然还有这个 MX。这些是个什么？这也是一个区块链，它只不过是专门做游戏的，做一些 NFT 一些买卖的。你可以在它上面去做这样的东西，你也可以调用它的 API 去进行一些买卖啊，就是这么个东西啊。所以说你会发现有不同的区块链出来，无非就是 Layer 1、Layer 2、侧链、跨链，还有就是可能是专门做有什么新名词啊，区块链里面新名词专门做什么交易的，交易所的，有可能是专门买卖 NFT 的，专门做游戏的，专门做什么元宇宙的什么之类的这种东西。所以说它这个，但是它本质你要知道，都是一套区块链，它该有的这些东西和我们以太坊、塞拉纳这些东西都差不多的一个东西啊，包括我们的 BTH，好吧，BTH。好，那么这节课先跟大家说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大家拜拜。